嗱，早几日大道又收到个守门员朋友嘅 WhatsApp， 话可唔可以帮帮手，想利用我 YouTube channel 嚟宣传下佢有份嗰个皇马球星对巴塞传奇嘅表演赛。大道就一向意志行头嘅，尤其系受守门员巴打所托，即使呢单嘢冇宣传费俾大道，但我都唔会托手争嘅。嗱，大家就听住啦。皇马球星的巴塞传奇将会在今年12月20日在香港大球场举行。今次落实来香港的球星就巴闭了，一罗伯图卡路士、费高、卡斯拿斯、奥云、甘拿华路、古华特、沙维、大卫韦拿、佩奥尔，还有，当然是香港人最熟悉的亨利啦。如果大家咁都嫌够腥味嘅话，嗱咁冇办法啦，唯有请轩公出场啦。不过佢嗰日就唔会落场踢波，但就会同大家唱翻首歌。想买飞嘅朋友就自己去 K 碌度买啦，靓都俾埋你，自己嚟啦。